我是100，欢迎看今天的天气播报。山图尔台风的路径有一点点变化哦，它将从南而北的贯穿通过台湾，所以各地区都要特别留意强风大雨发生的可能，而且呢，务必要做好防台准备，也要留意自身环境的安全。我们现在看到中央气象署还是持续针对除了北部海域以外的其他海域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而陆上台风警报则是新增了苗栗、南投、彰化和台中一带的地方，所以呢，意思就是台风是越来越靠近台湾过来了。那么虽然说呢，山图尔台风它在过去短短的几个小时之内移动速度真的是相当的缓慢，有一点点呈现滞留打转的现象，而且呢，在它移动的过程当中还不断的卷入这个北方带来的干冷空气，也因此它的强度是有所减弱的，从原本的强烈台风变成现在的中度台风哦。那么呢，它目前的所在位置就是在我们大约距离高雄这个100多公里的海面上了，那么持续朝着东北方的方向前进。原本预测它将从宜兰花莲一带的地方出海，不过现在看起来，一旦呢台风是登陆台湾之后，强度还会再受到地形的破坏，到时候有可能就只剩下轻度台风，或者是这个所谓的这个普通的低压影响了。那么它的强度呢就不足以支撑它来越过中央山脉，也因此呢，到时候这个要关注的就是随之而来的今年入秋第一波的这个东北季风即将南下影响台湾了。那么要提醒大家的就是今天呢，随着时间越晚，台风越来越靠近，各地的风雨感受可以说是越来越明显。那么要请大家特别留意，尤其是在我们的西南侧一带，台南、高雄、屏东、恒春半岛呢，在今天有可能会非常的明显感受到剧烈的风雨，因为中心是即将从这里来登陆，所以呢，这个厚实的眼墙依旧会为这些地方带来强劲的风势和雨势。那么东半部地区则是也要特别留意因为自从山图尔是生成以来呢，就不断的来影响我们的东半部地区，所以这个累积降雨量都已经是相当可观。这个如果有道路坍方或是土石流的现象，都得要特别的加以当心哦。也要呢这个提醒观众朋友们，就是在山区呢，如果有要撤离或者疏散的这个机动可能，也要配合当地的里长来做这个我们的移动哦。那么其他地方则是呢，这个风雨影响状况看起来相对来说是没有这么的明显，不过呢，仍然在局部地区，像是呢沿海一带的风势都是非常的强劲的，也要请大家持续关注天气的变化。星期五之后呢，这个台风就会逐渐的远离台湾，就逐渐的脱离山图尔台风的暴风圈了。那么到时候就将会是以东北季风的天气形态为主了，北部地区会有降雨，东半部地区也要特别留意，还是会有雨势状况的发生。那么在气温方面则是呢，因为受到东北风的影响，也会有明显的降温哦。像是北部地区呢，就只剩下以27度到29度的白天高温为主，低温也只剩下23度左右。那么中部地区也一样有一点点降温，有感哦，所以呢26度到29度的白天高温，这23度的低温状况哦。那么南部地区26度到30度的白天高温，24度的低温。东半部呢则是27到30度的白天高温，低温维持在24度左右。虽然说还是有上看30度，可是呢，这个相比过去一阵子来说是明显的降温了，大家可能会稍稍的有一点点不习惯，建议呢可以随身携带一件薄外套，以备不时之需。所以今天来说的话，越晚台风真的是越来越靠近西南侧一带的地方真的要加以当心。东南侧也是一样的，都会有比较明显的这个风势和雨势，沿海地区维持很强劲的风势状况，局部都可以上看到10级阵风到13级阵风的可能。那么也要请其他地方的观众朋友们不要掉以轻心哦，仍然是会有风势和雨势的。这个请大家呢，台风天如果有放假的话，就得要记得乖乖待在家里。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我们下次再见。